不见啊，赚这么多钱啊，开库里南啊？还好，你多久没见？你还开这个头顶绿的赛欧？干嘛看不起我们的赛欧啊？当年的神车好不好？多少钱买的？还好啦，就800万嘛。你那个多少钱啊？我这3500收来的，咋的？哦，我跟你讲，价格不代表什么，要不咱们比比？比就比。比外观，你看这个欢庆女神，你看这个车标，这代表什么？尊贵的象征喽。那你看看我这裸露的拖车钩啊，还有这3颗子灯的车标，这代表什么？暴力美学。小伙子，我再跟你普及一下，看到这个帕特农神庙的中网没？每一辆劳斯莱斯都是一样的，独有的22灯吗？这算什么？你看，圆圆的脸，圆圆的眼，别看它的中网只有2根镀铬饰条，在当年这可是街上最亮的。它两侧都是有一个独立的车标，再加上你有看到它的轮毂吗？轮毂是22寸，纯手工打造，永远朝正的劳斯莱斯轮毂。整得我这车没标似的，那两边不也有个大别克吗？啊，说到轮毂，你看我这就14寸咋的？现在你面包车都找不到了，稀有了，绝版了，而且上山下海你使劲3比功能，劳斯莱斯的前后对开门，而且你看，为什么后面关的时间比较长呢？因为很简单，老板都是坐在后面的。就这样啊？我这也有，不用加装，20年的时间靠把玩。比车顶， 1.8米几的身高，比我男朋友还要高，这给我的是什么？无限的安全感。高有什么用？你上去一个车顶，我试试。比后备箱，你来看看这个手感，看这个材质，看这个细腻的程度，还有看这个皮质，这真的是后备箱吗？这是你人生的后花园。还人生后花园，来看我的。就这后备箱，当年装过鸡，装过鸭，带过妻儿回老家。这是后备箱吗？它装的是无数人青春的回忆啊，装的是我们这一代人啊，经历了祖国发展越来越好的青春岁月。比内饰，看这个内饰，跟1200万的幻影是一样的，全新升级的液晶仪表盘，还有全手工打造的库里南专属的时钟。看这个木纹了没有？每一台劳斯莱斯都是一棵不同样的树哦。啊，满眼望去尽是奢华，我想你应该是无福消受喽。你那是纯手工打造，我这是纯手动操作，纯手动的空调，纯手动的多媒体系统，纯手动的内外循环的切换，这声音多带感。包括这个一键启动都是我后天纯手工打造的。哎，得返厂修一下。比后排，看这后排的老板座，超多功能的真皮按摩大沙发，还有办公、彩电、吧台、冰箱，这是什么？这根本就是一个移动的豪宅啊！没有后排出风口，没有门板储物格，一切都采用了北欧的极简型的设计。再来看空间啊，无论是腿部还是头部，都严格符合人体工程学，进行了一个贴死的设计。最重要的值得一提的是啊，这个蚊帐啊，不是这个顶棚，它经过后期改装啊，做了一些波浪形的效果，这也非常有效的增加了整车的。你觉得你买这台库里南最骄傲的是什么？我觉得它这台已经是现在目前世界上能买到最尊贵、最豪华、最顶级的 SUV 了。而且其实说真的，
这个也象征着代表我们对人生的奋斗，跟我们奋斗不懈的目标啊。是的，其实不一定就是炫富，对不对？你要说到我这一台啊，确实现在在市面上这台老款的赛欧啊，最高车龄也将近20年了，它可能都甚至不到2000、3000，甚至当废铁处理了。但是其实它回忆起来是多少的中国家庭开始拥有的人生的第一辆私家车，那种家庭里边突然出现一台为你遮风挡雨的这么一个交通工具的幸福感，我想是你换多少台车，或者是换多好的车无法比拟的，真的。好像是这样子。比谁跑得快。所以呀，好好的珍惜它吧，保持奋斗吧，我先走了。